插播新闻：当地森林的边缘发现了一种不明生物，看起来有一点像人。这最早是采摘蘑菇的人回报的，他们听到一种奇怪的嚎叫，那种嚎叫甚至不像任何已知动物的声音。这时候，他们看见一个又大又圆的东西从灌木丛中朝他们过来。摘蘑菇的人离开了那里，并立即报了警。然后那东西从森林里出来，朝小镇走去，附近居民被疏散了开，接着警察和记者封锁了那一带。我们现在正在直升机上进行现场报道，你可以看到这个生物沿着道路行走并嚎叫，它有着红色的巨大手臂、腿和头，但我们无法辨识它的面目特征。它移动的速度非常慢，并发出令人不安的声音。科学家们推测，这是一种未知的动物，过去一直隐藏在森林里的文明之中。但是，是什么让这种生物离开了它的栖息地呢？又为什么会是现在才离开呢？请继续收看。等等，我们看到了一个年轻女子向那东西跑去，她挥挥手，说了些什么？你暂停了影片，愤怒的捂起脸，他们怎么会叫你东西呢？一想起那一天，还是会令你颤抖不已。但你应该说这挺有趣的，因为你是世界上唯一一个从这样的大灾难中幸存下来的人，一个被100只大黄蜂给蛰过的幸存者。你往后靠，重新想起那些回忆。你已捕捉可怕的昆虫，并让他们咬你谋生。但网络上的人喜欢看这些东西，所以你可以透过这些影片赚到很多钱。但做这件事情的主要原因是你不觉得痛，你生来就有一个特别能力，你的神经细胞不会对任何可能引起不适的外部刺激做出反应。你能够感觉到别人的触碰，感觉冷、热、瘙痒，但任何伤害你的东西都会被你的大脑给忽略。现在你在日本的森林里，这里是亚洲大黄蜂的家园。最近美洲出现了大黄蜂，这一消息引起了一阵轰动啊！因为那里很难找到大黄蜂，所以当局正在努力处理这些昆虫的传播。于是你决定去他们的自然栖息地看看。这些大黄蜂制造了不少的噪音，而这都是有原因的。亚洲大黄蜂以蜜蜂为食，因此这大大减少了它们的数量。如果蜜蜂消失了，全世界就会出现环境浩劫。但这并不是这些大黄蜂令人烦恼的唯一原因。一只黄蜂大约有成年人的拇指那么大，这大概是普通蜜蜂的3倍大。它们身上有刺，可以刺穿养蜂人的防护服。那些被蛰过的人把大黄蜂的刺比作滚烫的针头。你打开动作摄影机，把它系在胸前的腰带上，然后开始进行线上直播。你穿过森林，听到一阵很响亮的嗡嗡声，你似乎很接近了，这是蜂巢的声音。你不能靠得太近，因为大黄蜂不能忍受有任何东西威胁他们的家园。他们开始焦躁不安，一只大黄蜂可以叮10次，在地下、腐烂的木头里，甚至是建筑物上都能够找到他们的蜂巢。如果他们的蜂巢出现在市中心，他们大概会叮遍附近的每一个人。你看到了远处的蜂巢，它挂在一棵断了的老树上。大黄蜂飞来飞去的，其中一只发现了你，它越来越近。大黄蜂开始在你面前飞来飞去，愤怒的嗡嗡叫着，警告着你不要靠近。这整个看起来很可怕，所以你向后退了一步。为了捉住大黄蜂，你在手上滴了一滴葡萄酱，大黄蜂停在你的手掌上，而你的另一只手则试图去捉住它。大黄蜂注意到你手在移动，于是便发起了攻击。它把刺刺进了你的肌肤，注入毒液，而这些毒液中含有几种令人不快的物质，一旦它进入血液，便会扩张到伤处周围的血管中，接着你的皮肤变红了。你的身体会释放出免疫细胞以对抗外来物质，但毒液会破坏这些细胞，导致肌肤肿胀。刺痛的感觉可能会持续2天。此外，毒液中含有一种对肾脏有毒的物质。幸运的是啊，你没有任何感觉，而且你也成功拍下了大黄蜂咬你的过程。你的手掌上出现了一个红点，只是有点肿，但就只是这样而已。你准备要离开这个地方，但蜂巢周围的嗡嗡声却越来越大了。
大黄蜂会为了找食物而飞到很远的地方。当他们找到一个蜂巢时，他们会发出一种特殊的费洛蒙来吸引其他的大黄蜂。这就像是大黄蜂在猎物上留下的信号。你喂大黄蜂吃葡萄酱的时候，它也在你身上留下了这样的追踪信号。现在一大群大黄蜂正朝你飞来了。他们蛰了你好几次，你决定要尽可能的跑远一点。大黄蜂四面八方的攻击着你，大约被蛰了二十几次之后，你便数不清楚到底被蛰了多少次啊！你伸手驱赶大黄蜂，却发现自己的手掌肿得像一副巨大的手套。你的身体因为被大量的叮咬而肿胀不已，因为你的眼睑也肿了。你简直看不清楚周围的一切，不过你只感到轻微的不适而已。大黄蜂的毒液会破坏你全身的免疫细胞，你整个肿大了，衣服有些地方都破了，动作摄影机的袋子压在你的胸部上，你难以移动，因为肌肉已经不再听你的掌控了。很快，你便开始感到呼吸困难。你的嘴唇和脸颊也都肿了起来，你无法张大嘴，脸颊就像几个连在一起的小气球，你的眼睛、嘴巴和鼻孔都藏在这些气球后面。你隐约注意到有几个人正在穿过森林，你想要大声呼救，却发出一种奇怪的咯咯声，人们看到你便害怕的立刻跑开了。你追着他们，请他们停下来啊！但那些人却只是恐惧地尖叫着。你的腿长得太粗了，所以奔跑的时候腿便打结地撞在一起。你努力地跑得更快，一路跌跌撞撞地不停摔倒。一只熊经过，这只可怕的猎食者注意到你，但却保持不动。你不知道他是害怕你，还是只是很清楚大黄蜂的叮咬有多恐怖。即便是熊厚厚的肌肤，也是挡不住大黄蜂的刺。森林里没有动物敢靠近他们的巢穴，宁可避而远之。你的咆哮声传遍了整个森林，小鸟从树上飞走了。你试着将自己的手伸进口袋去拿那一瓶果酱，但是你做不到，你的手指长得太大了。接着你撕开口袋，瓶子掉在地上摔破了。这时候大黄蜂们不再对你感兴趣，径自奔向了果酱。你跑出森林，发现自己在一条公路上，汽车在你周围按着喇叭，转着弯避开。你别无选择，只能沿着这条路继续步行。你很快便走到了一个小镇。接着一架直升机出现在你的天空中，警车包围了你。你越想跟他们解释，发出的声音就越难听，你几乎看不到也听不到警察对你说的话。看来没有人会帮你了，你气馁地跪了下来。这个时候一个女孩跑了出来，对所有人喊道，你是个人类，一个知名的部落客。这一整段过程中你都还在直播，而刚好在附近的这位女士便是你的粉丝。你心中深深感谢这位女孩，然后就晕了过去。你在医院醒来，但还是有点肿。这一次你终于能说话，甚至还能微笑了。医生说过几天你就能够完全康复了，但媒体可是会记得这整件事情好一阵子了。所以现在你坐在家里，这场大冒险差不多已经过了一年了。你看到电视新闻报道的记录，那部影片为你带来了很多的名声和收入。你想要复制这种成功，只是这一次你不想再去招惹昆虫了，你打算去蛇穴一探究竟。